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躺平树，今天是2026年6月16号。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，聊聊中国的房地产。咱们先聊恒大啊，这恒大的这麻烦事还没有结束。财新网还有金融界网站等媒体都报道，不服10亿赔偿协议，恒大申请司法复核，硬刚赶证监。清盘中的中国恒大集团就香港证监会与罗宾贤永道达成的10亿港元赔偿协议申请司法复核，要求撤销该协议以及相关决定，令港证监重新考虑。4月23日，港证监与罗宾贤永道达成协议，后者预留10亿港元赔偿恒大独立少数股东，且不承认责任。恒大认为港证监忽视公司及债权人利益，未按例采取惩罚措施或转介相关机构。罗宾贤永道作为审计师，应由会财局监管，港证监无独立权利和解，程序不公，也就是未咨询接管的清盘人。据提供协议副本，协议仅惠及少数股东，违背清盘偿付次序或损害债权人利益。恒大曾要求暂停协议，遭拒，故寻求司法复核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我简单解释一下，也就是4月份，香港证监会跟罗宾贤永道实际上就是普华永道在香港的这个机构，他是负责给中国恒大审计的，叫罗宾贤永道。4月份，罗宾贤永道与香港证监会达成了一个和解协议，罗宾贤永道拿10亿出来赔偿给这个中国恒大的少数股东，但是罗宾贤永道他不承认他有责任，他只是拿10亿出来补偿。那这个安排现在中国恒大不认可，他要求香港证监会把这个协议要取消掉。也就什么意思罗宾贤永道该赔多少赔多少，潜台词是10亿港元太少。现在的中国恒大已经不是许老板掌控了，现在中国恒大是由香港清盘人，是中国恒大的债权人在掌控。那债权人为了实现自己的债权，他要更多的赔偿，他到处找钱呢，找可能的破产财产，这样才能保证他们的债权能够清偿率稍微高一点。那你香港证监会，你跟罗宾贤永道两人就要个10亿港元，那太少了。那我们这个中国恒大的债权人得不到补偿，所以你们双方达成的协议这个不符合程序也不合法，就这意思也重新推倒。罗宾贤永道该赔多少可以赔多少。这个事情告诉我们什么？实际上，随着恒大清盘，这个相关的责任主体，比如普华永道，也就是罗宾贤永道，那事情还没完。2021年9月份，恒大一爆雷，是吧？大家可以找以前的节目看一看，是不是？当时我就说，很多老粉丝应该知道，当时我就说了，罗宾贤永道麻烦在后面按理来说应该是赔的倾家荡产，是吧？这是将近5年前我就得出结论了。为什么？很简单，所有的债权人、中小股东，他都可以说是因为我看你的这个报告，你给中国恒大审计，你出了这么多报告都是你背书的，我是根据你的报告来决定投资的。你这个报告现在有问题，那你就得负责任。核数师也审计机构，你以为你拿那个审计费好拿是吗？一年上亿的审计费，或者几个亿的，或者几千万的审计费好拿是吗？你签字是要担责任的，你要为你的所有人签的字，你的这些数据你要承担责任。所以说现在你把字一签，后面还没几个月恒大就爆雷了，你能跑得了干系吗？对吧？你恒大爆雷之前2020年这个年报你可签的是标准报告是没有一点问题结果人家3个月以后就爆雷了，他不知道你找谁。所以说罗宾贤永道也就是普华永道这麻烦还没完，有很多媒体报道，这当然这些都是小道消息就是大家听一听就完了。现在说什么跟普华永道有关的这些高管，就比如说他在内地的或者是香港的这合作伙伴、高管、合伙人等等，据说都在做财产隔离。什么叫财产隔离就是把财产转移到老婆、儿子或者亲戚名下，自己赶紧净身出户离婚，叫财产隔离。反正名下没财产了，你们爱怎么着，做好破产准备。这是媒体传言的，因为到时候普华永道、罗宾贤永道很有可能要判赔钱，它里面的很多高管、很多合伙人、很多签字会计师或者叫核数师也要负连带责任，你也得赔钱。大家还记得吧？我记得国内有一家上市公司叫什么？一个制药的还叫什么？我都把名字忘了。那家上市公司，这个法院判这家公司要赔
中小股东一共是20个亿吧。上市公司没钱，那就是大股东也得赔，董事长也得赔，董监高、会计师事务所，甚至连律师事务所、券商都要负连带责任，负连带责任都要赔钱。这个里面有一个独董说一共就签俩字，因为他上任的晚，他一共就签2个字，在2个报告上签了字，独董好像也得赔在连带赔偿里面。那这种连带赔偿呢，不是说你就赔100万、赔30万就完了，不是这样的。那这要真赔下去，是赔了你倾家荡产。也就是罚这家上市公司20个亿，这上市公司没钱，这20亿怎么办？就大家都得凑，对吧？你这样那个独董，那你就完了。所以那个事一出之后，是不是好多独董纷纷辞职，受不了，还真赔钱。A 股掀起了独董辞职潮，是吧？那个证券专家立马辞去好几家独董，害怕呀。到时候吃瓜唠，这真赔钱。所以说普华永道、罗宾仙永道高管做财产隔离，这个也是能理解的，但是这都是传言。那今天比较重要的一个新闻就是国家统计局终于又公布了5月份这个楼市的情况，这个数字我们可以解读一下，这个数字比较权威，每个月的这个时候月中都要公布上一个月的，这比各个省中介公布的那些要权威的多。这个绝对数字没有意义，我们只能看比较，但统计局也是给比较，对比上个月这叫环比，对比去年那叫同比，统计局也是，所以根据环比同比，我们就能看到这个楼市什么个情况。但是你要看绝对数，说涨了多少，那些东西意义不大。国家统计局公布说5月份1线城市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上涨，2、3线城市环比下降。6月16号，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5月份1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上涨 0.2%， 涨幅比上月扩大 0.1个百分点。其中，上海、广州和深圳分别上涨 0.2%、0.2% 和 0.4%， 北京下降 0.2%。2线城市新建商品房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.1%， 降幅与上月相同。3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.4%， 降幅比上月扩大 0.1个百分点。这个我们经常说的新房的价格，我们只能是参考，因为新房现在都是4代住宅，是吧？好房子那个价格它没有办法跟过去的那房子比，而且这个新房它得房率又不一样了，各家算法还不一样，有的是送你10平米，有的是送你40平米，那你说这个价格就不太好去比较了。所以说大家有个观念，就是新房的价格上涨未必是真的上涨，新房价格下跌那是真的下跌，这个大概率应该这么判断，就是新房价格上涨，那你就参考一下看看就好了。新房价格下跌那是真下跌，那送了那么多面积给你，房价还便宜了，那不是真下跌吗？所以说记住了，所以这么一看，国家统计局给出的数据，70个大中城市中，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上涨城市16个，比上月增加2个，这个好像显得好一点。5月份1线城市二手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上涨 0.4%， 涨幅与上月相同，其中北京、上海、广州和深圳分别上涨 0.1%、0.6%、0.1% 和 0.6%。2线城市二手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.2%， 降幅与上月相同。3线城市二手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下降 0.4%， 降幅比上月扩大 0.1个百分点。70个大中城市中，二手住宅销售价格环比上涨城市有10个，比上月减少2个。你看，他先介绍的是环比，跟4月份比，1线城市新房只有北京是下降的，其他都是在涨，北京在降。2线城市新房都在下降，跟4月降幅一样。那3线城市环比5月比4月降幅扩大，也就是加速下降，明白了？就这么简单，这是环比。总体上1线城市肯定好一点，环比都在涨，新房涨，二手房也在涨。那么2线新房、二手房都在跌，但是跌幅跟4月一样，匀速下跌。那么3线城市新房、二手房是加速下跌，环比。那我们看同比，国家统计局说5月份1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
销售价格同比下降 1.7%， 降幅比上月收窄 0.4个百分点，其中上海上涨 3.2%， 北京、广州和深圳分别下降 2.1%、3.3% 和 4.5%。刚才已经说过了，新房价格下降那是真降，上涨那你打个问号。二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同比下降 3.2%， 降幅比上月收窄 0.1个百分点。三线城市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同比下降 4.2%， 降幅扩大 0.1个百分点。新房除了上海之外，同比都在降，上海一家是在涨的，其他都在降，只是一线城市降幅收窄了，二线城市降幅好像是一样，三线城市降幅要加大。那看二手房，5月份一线城市二手住宅销售价格同比下降 5.8%， 降幅比上月收窄 1.0个百分点。其中北京、上海、广州和深圳分别下降 0.5%、4.7% 和 7% 和 5%。以上海为例，上海今年5月比去年5月这个二手房房价是下降了 4.3%， 广州下降 7%。也就是你要是去年在上海200万买的房子，小阳春5月份买的，你这个月5月份已经9万块钱没了，跌了9万了，一年，这跌的不算多，是不是？但是也是跌了。记住了，去年5月份你买的学区房，孩子要上学，是吧？花200万买的房子，现在9万块钱已经没了。这是国家统计局给的数字啊，这咱不是自己在这编，做好心理准备吧。那么2、3线城市二手住宅销售价格同比分别下降 5.7% 和 6.2%， 降幅分别收窄 0.2 和 0.1个百分点。好了，这是国家统计局官网公布的。那给我们的什么印象？首先，这是个结构分化越来越极致。你看，一线城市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看上去还可以，是吧？但是它同比都是在下降，除了上海的新房同比在涨，剩下的一线城市新房、二手房同比都在降。跟去年比那还是降了，但是跟4月份比，那一线城市新房、二手房都略有这个叫企稳，一线城市就这么4个城市环比企稳。所以说你看一线城市好像还可以，总体上看跟去年比还是降了，只是降的好像少一点，跟4月份比好像还稍微稳住了。所以我们你也得出个结论，感觉一线城市好像跌得慢了，跟去年比好像还是跌了，但是跟4月份比它不跌了，或者跌得少了。这是一线城市。二线城市无论是新房、二手房，无论是环比还是同比，二线城市它是匀速下跌。三线城市无论是新房还是二手房，无论是环比还是同比，基本上是在加速下跌。所以我们现在一个态势就放在这儿，这现在就是楼市国家统计局5月份的楼市数据，70个大中城市统计出来的，就这么一个规律。什么规律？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，你跟去年比还是跌了一些，但是今年跟4月份比，你感觉好像它稳了，这是你的这个感觉。小阳春。那二线城市不好意思，跟去年一样匀速下跌，去年怎么跌你现在还怎么跌，还是这个速度往下跌。三线城市是加速下跌，这不就是个结构性的行情吗？如果说一线城市楼市回暖，楼市企稳，勉强能说上吧，这勉强。这是我为什么说勉强？因为你同比还是降，你跟去年比还是降了，环比稳住了，所以说我们也看到它有稳的迹象，一线城市它有稳的这种趋势，但是同比还是降了几个点，这个不能不强调一下。那现在什么一个意思？按照过去的剧本，一线城市企稳就会带动二线城市，二线城市一企稳就会带动三线、4线城市，是不是这么个剧本啊？专家也是这个意思，经济学家专家天天讲的，上海要放开，一放开，上海、北京涨了，合肥下面什么石家庄也会涨，合肥涨完了之后，就下面的邯郸或者安庆这些地方也开始涨，什么一线带二线，二线带三线，三线带4线，就都稳住了。经济学家和专家不都这个说法吗？但是今年你看有这个迹象吗？今年有吗？这专家脸也被打肿了。今年你看到的是北京、上海一线城市好像是稳了，我们就按稳来说，那你二线城市还匀速下降，人家根本不受影响，三线城市、4线城市还加速下降，你说这专家的脸不又被打肿了吗？这个怎么解释？其实我们在很久以前节目就说过了，北京、上海这一线城市只要一放开，它自己本身涨还是降不好说，但是它一定会产生一个虹吸效应。
对吧？就是吸星大法呀，他把你周边的、把下面的资金吸到这儿来了。比如把3线、4线城市资金吸到这儿，它能不能稳得住那是另外一回事，但是它一定会产生一个虹吸效应。我想这个大家都能理解啊。为什么？你比如说你是石家庄的一个家庭，在石家庄你有2套房，结果这时候孩子考到北京去了，现在他又非要在北漂了2年，正好他有买房资格了，赶上北京市放开，2年社保就能买房。你这个时候你说你在石家庄，你是怎么着？你把石家庄的房子卖掉，给孩子凑首付或者凑什么200万，毕竟你看现在成交都是200万了，一定要记住了。咱们前面介绍过，对不对？上海现在为什么二手房火，都是200万、300万那种房子，而且基本上都是全款，或者是尽量少贷款，是吧？不加杠杆。这个是央行的数据告诉我们的。央行数据告诉我们，5月份居民的中长期贷款是在下降的，也就是不仅没有人去踊跃的贷款买房，反而是他在还贷款。那5月份。3、4、5月份这几个月小阳春，确实北京、上海这个200万、300万的房子卖的也很多。那怎么解释？只有一个解释，那就是大家都尽量全款买。那你说北漂、沪漂这些人全款买房哪那么容易？不都得靠家里支持吗？这家里怎么办？把在合肥的房子，把在安庆的房子，把在石家庄的房子，把在邯郸的房子给它卖一卖，没人买就砸盘卖便宜点，反正得有人买。把这钱收起来之后干什么？给在上海的儿子或者女儿，给他帮他付钱，凑够这200万、300万买房，就这么解释才是非常合理的，对吧？你这才看出为什么上海好像是稍微稳住了，是吧？但是2线城市继续匀速下降，一点都不影响，它照样往下滑。3线、4线在加速下滑。实际上2线、3线城市这些家庭在卖房子干什么？凑钱给北漂、沪漂的儿子、女儿在那儿付全款。因为2线城市还有稍微的有一个承接力，所以它下降的速度就慢一点，或者就没什么变化，跟去年一样的下降，跟上个月一样的速度下降。但是3线、4线毕竟承接的人少，以后都在流出啊，买房人少，所以你只能砸盘，你只能价格降得更低去卖。所以你看3线、4线的就出现崩盘式走势，也不能说崩盘啊，是加速下跌。我在前面几期节目是吧？我说了，说要加速，很多人不理解，很多人说怎么可能还要加速？我已经说过了，这个现在今年年底到明年说不好，它还有一个加速的过程。为什么加速？就是因为我们都要为在北京、上海1线城市打拼的孩子帮他们凑全款，这全款天上能掉下来吗？那你只能把老家的房子给卖掉，把4线、2线、3线城市房子卖掉，收缩。你过去房价涨的时候，很多人在地级市买了2套、3套、4套房子都有，这房子都不值钱，但是为了孩子在北京、上海，他只能把这房子卖掉，咬牙忍痛割肉卖掉，对吧？他放，你说4线城市你有套房有什么用呢？3线城市这孩子不在那上班，他只能忍痛割肉卖掉，给他凑京沪的全款。不知道这个经济学家、专家们能不能想得明白？条件可以的家庭是不是一看北京、上海放开限购了，2年社保就能买房了，赶紧。现在有的地方房子毕竟也便宜啊，300万、200万，是吧？孩子30多了，孙子都有了，对不对？马上上学，你能不管吗？不管，这不又输在起跑线上了吗？作为父母，那肯定是辛苦一辈子，不就是为了下一代吗？所以说赶紧要把这多余的房子卖掉，买学区房。所以统计局公布的这数字，1线城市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略的有一些稳住，2线城市不受影响，继续下滑，3、4线城市加速下滑，就这么个态势。专家给解释一下什么原因吧？专家再解释一下为什么1线城市楼市这么火爆，二手房卖了那么多，对不对？但是5月份的居民中长期贷款还在下降。你再给解释一下，这个存款为什么搬家了？4月、5月为什么存款少了？这里面有多少是因为爷爷奶奶把钱拿出来给孩子去买学区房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？如果按照同比来看，1线城市同比还是在下降的。那么今年买了学区房的，明年这个时候会不会后悔？这个就不得而知，说不定到了明年，你200万买的房子10万又没了。当然，我相信统计局公布的这些数字，专家有专家的一套解读办法，解读出来就是一切向好，不要怕。我们再看这个新房销售面积，还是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新房销售面积，实际上也能说明问题，一个是库存，一个是开发商活得怎么样。
6月16号，国家统计局发布2026年1到5月份全国房地产市场基本情况。数据显示，今年前5个月新建商品房销售面积 3.13 亿平方米，同比下降 10.8%， 其中住宅销售面积下降 12%， 新建商品房销售额 2.9 万亿，下降 13.5%， 其中住宅销售额下降 14%。 当然了，他说这是自今年3月以来新房累计销售额降幅连续3个月收窄。分析人士指出，尽管新房市场交易总规模尚不及去年同期，但降幅连续收窄，说明市场正处于修复状态中。截至今年5月末，商品房待售面积 7.7 亿平方米，同比下降 0.4%， 其中待售3年以下面积 5.7 亿平方米，下降 2.8%。 这个怎么理解？你看前5个月新房这个住宅销售面积是下降 12%， 销售额下降 14%。 你记住了，这么多房企，你卖出去的东西少了，前5个月回来的资金少了，我不知道他们是日子好过了还是不好过了，这个大家自己判断，对不对？你销量就降了，就不说你降价，对不对？也不说你4代住宅怎么便宜，你销量就降了 14%， 这房企日子会好过吗？比去年同期还下降 14%。 第二个说的库存下降 0.4%， 这个主要是看你前5个月新的竣工面积多少。如果是因为你竣工下降了而卖的没有增加，那你这个库存下降是因为你竣工的少，说明楼市的需求还是疲弱。为什么？你看今年前5个月，这是统计局数字啊，全国1到5月房地产开发投资额同比下降 16.2%， 房屋新开工面积同比下降 22%， 投资开工幅度降幅较1到4月分别扩大 2.5 和 0.6 个百分点。什么意思？对吧？你是1到5月你新开发的房子少了，房屋新开工面积同比下降 23%、22.6%， 什么概念？所以库存的下降不是因为韭菜踊跃购房借钱去买房造成的，而是你新房竣工减少造成的。我们再看钱江视频有个报道，他说女子囤金想买房，结果亏了1套半房子，称没想到跌这么惨。老板娘囤黄金亏到没心情跳广场舞。今年6月，黄金市场迎来剧烈震荡，黄金从年初的历史高点5598美元暴跌至4300美元区间，跌幅超 22%， 年内涨幅全部清零。钱江视频记者在走访杭州黄金市场，遇到聚宝店老板陆凤云，他已经有30多年黄金加工历史。面对记者提问，他表示这2天黄金低价，自己已经囤了1公斤多的黄金，但没钱再囤了。当初金价1150元每克时，他就囤了不少黄金，想买套房留给儿子结婚用，没想到现在掉价了，跌得太低了，他只好在1000元每克的时候卖出去，起码亏了1套半的房子。陆凤云表示，现在的心里肯定是有点难过的，说不难过那肯定是骗人的，我们也没想到会跌这么多，要是能想象到当初高价的时候就卖了，本来炒黄金把钱囤黄金想涨价，卖掉之后买房，结果现在房子没买，黄金跌掉1套半的房子，这个是典型的炒家，不是消费。我一直说买房你现在就是消费了，不要再关注涨跌了，有钱及时行乐买房，没钱租房住。像这种买黄金涨了买房，房子涨了卖掉再买黄金，这种搞法迟早是要折在里面，这是炒，这不是消费。所以在2月份咱们就说了，楼市小阳春到底什么个小阳春？统计局现在公布了5月份的成绩单，大家应该清楚了，刚才已经解释了。如果大家自己觉得不过瘾，自己再去看一看研究，不要人云亦云。再回头看看这种低一线城市向高线城市供血，高线城市抽低线城市的血，这种模式还能坚持到什么时候？我相信不可能无限的。4、5线城市往3线城市供，3线城市往2线城市供，2线城市往1线城市供，这种模式不可能长久。
吸一吸就干了，一旦干了没得可吸了，那它只能自由落体自己下了。最终还是要看韭菜和牛马的收入，对吧？看你的工资涨了就能稳住，工资不涨还是稳不住啊。好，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